上次宋爷爷做的花束受到梁小芝的喜爱后，这次手工大师宋爷爷再次上线为梁小芝做了手工花环。宋爷爷忍不住向姨姨们展示自己做的花环，看来宋爷爷对自己的手工技术很是自信。在园区内扫视一圈后的宋爷爷，最终发现自己的目标正趴在外出通道里，便过去找他们。这时听到动静的瑞宝率先跑了过来，不过吸引他的不是宋爷爷手中的花环，而是我们圣熙姨母手中的手机。看到瑞宝直冲手机跑来，我们的圣熙姨母惊呆了，没想到手机对瑞宝的诱惑力太大了。顾着找镜头的瑞宝全然不听旁边宋爷爷的呼叫，宋爷爷只好拿着胡萝卜去引起瑞宝的注意。趁着瑞宝转身之际，眼疾手快的宋爷爷直接把胡萝卜放到瑞宝嘴里，而吃到胡萝卜的瑞宝像是被封印住一样，瞬间安静下来。宋爷爷看到后，尝试把花环戴到瑞宝头上。看到戴上花环的瑞宝，宋爷爷忍不住摸了摸瑞宝的脸，因为实在是太可爱了。与此同时，宋爷爷还不忘招呼正在员工通道的光君。而此时的光君同志看到眼前的这一幕，好像在对瑞宝说：“姐姐，你先拖住他俩，我研究一下这个通道怎么出去。”还没等辉宝研究明白，宋爷爷便把他捉了回来。被捉回来的辉宝正生无可恋地躺在平台上，而身后的瑞宝看到爷爷正在给辉宝按摩，便悄悄过去找宋爷爷，表示自己也想要体验一下宋式按摩。不料被宋爷爷躲开了。只见瑞宝一头扎进了辉宝怀里，想要给瑞宝戴花环的圣熙姨母被瑞宝的这一操作给逗笑了。不过瑞宝还是如愿体验到了宋式按摩。体验过后的瑞宝看到了姨母手中的花环，便乖巧地趴在滑梯上，等待着姨母给自己戴上。姨母见状，把手中的花环看到戴上花环的瑞宝，姨姨忍不住发出了耶不耶的声音，因为戴上花环后的瑞宝实在是太可爱了。不得不说，这次宋爷爷做的花环实在是太符合我们瑞宝的气质了。今天韩国大雪，而姨姨并没有受天气的影响，依旧起了大早，来到园区看福宝。姨姨坐车排队来到园区时，已经是12点了。姨姨刚到园区就发现了今天园区和昨天有了些不一样。昨天崭新的地毯，到现在只有1天就被福宝霍霍的不成样子了。看样子新的地毯很难坚持到2个妹妹出来啊。而此时福宝正毫不在乎的躺在树上睡觉，感觉没有了独木桥后，福宝在树上睡得更惬意了。这个树杈就像是熊猫支架，很好的给福宝拖在树上。而与此同时，隔壁的乐宝也正在睡觉。今天乐宝不再是杰比熊，不仅给竹子吃得乱糟糟的，还给青团拉在了小亭子上。乐宝今天主打一个享受，一边睡觉一边给自己挠痒，小生活单从画面看上去就很舒适。挠完痒，继续闭目养神，很快的便又打起了瞌睡。姨姨看了福宝5分钟睡觉的样子，这个时间里福宝一动都没有动。等姨姨去吃了个午饭回来，福宝也渐渐的要苏醒了。福宝给自己换了个姿势，仰面躺在树上，像是在给自己晒日光浴一样。这个姿势姨姨看了感觉有点不安全，翻个身很容易从上面掉下来，但福宝却很从容淡定。等姨姨第3次回来时，乐宝也睡醒了，也恢复了自己绅士的形象，坐在小亭子上开始吃竹子。而且还有姨姨分享了江爷爷在昨天的脱口秀中讲到，瑞宝和辉宝将在1月10日之前来室内园区。今天江爷爷在咖啡店开了一个读书会，书的内容就是之前江爷爷所出的那本关于福宝的书。爷爷在做客节目时总是以福宝经纪人的角度去分享故事，例如这次自己的书被选中读书会时，爷爷会说这是福宝的书被选中，总是把自己的全表达成是福宝的。爷爷在这次读书会中讲到，福宝出生后让自己感觉很幸福，所以自己就会想，福宝带给了我幸福，那我也要加倍带给福宝幸福。江爷爷谦虚的讲，自己很多的东西都是从动物那里学习来的，例如养育福宝时的爱宝，爱宝很明确的画了界限，哪些是福宝能做的事情，哪些是福宝不能做的事情。当福宝在做自己允许的事情时，爱宝不会对其进行任何阻碍，会让福宝自己放开的玩。但当福宝去尝试那些危险的事情，也就是福宝做爱宝不允许做的事情时，爱宝会立刻对其进行制止。而且爷爷仔细的观察发现，现在爱宝在带瑞宝和辉宝时也是这样，对需要做的事情就会放手让他去做。江爷爷强调，并不是不会担心，爱宝也会感觉到不安，以至于一边吃东西时还要一边时不时看着福宝，直到最后福宝可以独自熟练的爬树、打滚、奔跑。江爷爷还表示，自己经常会收到来自福宝姨姨们的疑问，例如为什么不去帮福宝，为什么把福宝放在冰凉的地上。江爷爷反问道，是让动物们保持动物自己的天性好，还是直接原封不动的传授给动物方法？
江爷爷表示，动物们也需要独自学习。这次江爷爷在讲到福宝要回国的事情时，表示不管是人还是动物，一生当中都是在不断的学习和适应。例如遇见不同的人，去到不同的地方，一直遇见新鲜事物，然后去学习，去变亲近。江爷爷说，或许这样去想，应该是最明智的吧。在眼前时就好好爱，离开时再去努力的为他应援。宋爷爷在最新一次采访中讲到，爱宝快要带瑞宝和辉宝来室外园区玩耍了。而就在昨天和前天时，爱宝已经开始出来适应园区了。宋爷爷还在这次的采访中表示，瑞宝和辉宝现在生长发育的很好，跟在妈妈屁股后面跑得非常快，而且现在也到了需要扩大瑞宝和辉宝生活空间的时候了。后面会继续循序渐进的让爱宝出来适应园区，等爱宝完全适应园区后，就会让爱宝陪着瑞宝和辉宝一起出来玩耍。而通过爷爷账号发布的最新视频可以看到，爱宝这次出门后玩了没一会儿，就来到了奶爸的门口，想要让奶爸给自己开门，让自己回去，之后便一直在门口等待。爱宝现在的这个状态是不行的，因为还没有恢复对园区的安全感，所以这时如果让瑞宝和辉宝跟出来，反而是爱宝的一种负担，甚至压力太大，或许还会出现应激反应。不过爱宝在早上出门后，还是像之前一样径直来到了小亭子上。虽然爱宝已经很长时间没出来了，但吃饭这件事情，爱宝似乎仍是记忆犹新。爱宝吃过竹子后，便开始在园区闻来闻去。爱宝的每一步走的都很优雅。爱宝还走到福宝睡觉的小树上闻了闻，或许是这里存留福宝的气味最重，但爱宝没有爬到树顶，只是闻了闻独木桥。明显可以看出，爱宝此时对园区没什么安全感。不过相信随着爷爷们的努力，爱宝会很快恢复对园区的信任的。到时候爱宝就可以领着瑞宝和辉宝出门玩耍了。来看看瑞宝和辉宝跟福宝姐姐换房间后每天都在干什么。此时瑞宝和辉宝正在通道门口研究着出去的方法。看样子这俩姐妹上次应该是没有被福宝姐姐吓着，而爱宝为了防止上次的事情再次发生，这次一直都在门口陪着俩姐妹。爱宝为了这3个女儿真是操碎了心，毕竟一碗水很难端平。辉宝一边走一边摸索，走到了体重秤上。爷爷给辉宝看了看此时的体重 11.2千克。辉宝听到自己的体重又被曝光了，立马转头离开。毕竟辉宝是女孩子，爷爷老是公开宣布自己的体重，多少有点害羞。自己总是被姨姨们说是小肉团子。一会儿福宝要下班回家了，瑞宝和辉宝必须回房间了。辉宝和瑞宝来到房间后更是调皮，在小木床上练习攀爬。爱宝看到瑞宝爬到床上后，还上前提醒瑞宝要小心。现在瑞宝和辉宝真是会的越来越多，每天看着妈妈在体检台上伸出手后就有小零食吃，现在瑞宝也学会了。但现在瑞宝的小手还不够长，根本够不着扶手。但爷爷夸赞瑞宝干得很棒，提前掌握了检查的动作。而这周宋爷爷也分享了福宝的情况。此时福宝正坐在角落乖乖的吃窝头，福宝的状态看上去还不错。而此时的乐宝又在伸着脚丫跟奶爸打招呼了。乐宝每天都能让爷爷忙碌的生活增添一些乐趣。乐宝妥妥宝家开心果。爷爷刚离开没多久，辉宝便蹲在了妈妈的饮水盆里洗起了屁屁。辉宝这调皮的样子跟福宝比起来真是有过之而无不及。爷爷挑逗着辉宝，辉宝前去追爷爷，给爷爷堵到了死胡同。辉宝和瑞宝前后夹击，爷爷被夹在角落，爷爷立马呼喊投降，求放过。辉宝看爷爷认输了，又转头去到饮水盆前洗屁屁去了。辉宝这个淘气包真是可爱。江爷爷说，这周自己为福宝的园区做了改建，给地上铺了新的稻草毯子，基本是对园区的所有主路都进行了覆盖。另外还给福宝树上的独木桥拆了下来，放在了下面。爷爷表示，这样双胞胎出门后就可以像福宝姐姐一样玩耍了。而且小木床上的躺椅也搬走了，爷爷对小木床进行了加固，并多加了一块挡板，防止瑞宝和辉宝玩耍时掉下去。为了瑞宝和辉宝的安全考虑，后面爷爷还会给小树增加防护。如果加了防护，不知道会不会影响到福宝玩耍。爷爷表示，以上就是目前园区的改造了。再来看看福宝这一周的生活吧。晚上爷爷来到福宝房间，此时福宝正在吃竹子。从这个角度看福宝小小的，很是可爱，一点也看不出福宝有200斤。江爷爷是会找角度的，给福宝拍的瘦瘦的。而隔壁的乐宝刚产完青团，看到奶爸来了，乖巧的走到奶爸身边和奶爸问好，顺便看看奶爸有没有给自己带小零食过来。乐宝呲着大牙等待奶爸的投喂。现在的乐宝站起来后，爷爷都要仰着头看乐宝了。只不过咱就说乐宝咱这肚子
吃的是不是有点太大了？乐宝被奶爸说的不好意思了，坐了下来，挠了挠头，让爷爷和姨姨们不要说出去，怕爱宝知道后会嫌弃自己，表示最近会努力健身的，毕竟爱宝马上就要来室外了，乐宝也要开始注意形象了。